愿当第四位勇士，曹瑞原 1.55 亿打造。傀儡花，日期2018年3月23日，作者静传媒，分类名人娱乐，浏览数22。由一把青导演曹瑞原领军制作的台湾大合剧《傀儡花》，筹备2年，10集，每集60分钟，制作总预算高达1.55亿元新台币，是目前台湾最高成本的戏剧作品。今天公开团队名单，制作工程浩大，预计需要1年的前置期，明年3月开拍，2020年播出。傀儡花描写美国领事和台湾原住民少女蝶妹的爱情故事，以1867年罗美号事件为背景，改编自台湾文学奖经典奖长篇小说陈耀昌的同名作品。曹瑞原将还原美国商船在恒春半岛南端的船难事件，对于船只、炮艇、演员的服装都考究史料，但他光想到要集合170位美国大兵、500位剃头清兵，连眼就头大。曹瑞原自曝当年拍《一把青》时，曾因经费不足，安插过2位男性工作人员穿旗袍男扮女装的过往。提起《一把青》演员是否回国，他虽尚未设定，但计划饰演美国领事的男主角，将到澳洲进行选角试镜。外界最关心的灵魂人物蝶妹，他则希望各界推荐，理想是有原住民血统，热情奔放又不失东方人温婉含蓄。老实说，在我脑海里还没有人选。